这里是丧尸危机突发应对委员会频道。公共交通工具是社会中最常见的密闭场所，很多人一天中会有数个小时在其中度过。像是公交车、大巴车、地铁或是火车以及飞机，这些地方往往出口狭窄，其中长期关闭且内部空间封闭，逼仄，难以躲藏。尤其是在高峰时段，乘客密集，甚至常常难以移动。1平方米内要站4到5名乘客，停站时还会伴随上上下下的混乱人流。本期内容将为您介绍，如果在这些地方遭遇或目击丧尸爆发，作为一名乘客应当如何求生。如果你此时正坐在公交车内后排的座位上，戴着耳机看着手机视频，你周围的座位都坐满了乘客，过道中虽尚未到人挤人的程度，但想要下车显然是需要花上一番功夫的。此时天色已经完全变黑，公交车内的顶灯只开了一半，整个车厢内都显得比较黑暗。车上虽然人多，但几乎没有什么人说话，只能听到公交车一站一站的报站声音。这时，公交车突然传来了一阵混乱，打破了宁静。一声撞击之后，位于车厢中部的人群聚集了起来。你身边的乘客都抬头向前张望，发生了什么？你也暂停了手机中的视频，向车厢前部看去，但因为距离太远和人群的遮挡，再加上车辆行驶和马路上其他的噪音，什么也听不清。可能是因为乘客太多，也可能是事发位置位于公交车后方，司机并没有第一时间发现车内的情况，车辆依然在缓慢地向前行驶。你和后排其他人一样，向前张望了一段时间后，仍然无法看清发生了什么，但通过隐约的窃窃私语，你可以判断出来，只是有人晕倒或受伤，并没有什么危害到自己的事故发生，也就重新坐定，开始看起手机。1分钟后，司机终于在一些乘客的提醒下发现了异常。按照车内乘客突发重病的处置原则，司机靠边停车，但并未打开车门。来到晕倒的乘客身边，司机拍打并查看了病人，发现其没有意识后，拿出手机，正打算叫救护车并打开车门疏散乘客时，晕倒的乘客猛然抱起，从背后抱住了公交司机，并用嘴将司机的后颈部撕开。一声惨叫过后，全车的人都被惊动。距离案发者最近的乘客想要使劲向后挤，而外围乘客不明原因，只是被迫缓慢后移。原本就拥挤的公交车内过道，在一阵恐慌后，空间被压缩到完全不能够走动。坐在座位上的你也被挤得动弹不得。很快，被撕咬的司机也开始双目发红，尖叫着冲向距离他最近、正在瑟瑟发抖的乘客。至此，你被困在了一辆密闭的公交车内，司机已经转化成为丧尸，车厢中部的乘客正在被啃咬。且最前方的乘客似乎并不知道驾驶仪表上哪一个是开门的按钮，前后车门都迟迟未被打开，恐慌的乘客使劲向后方挤压，你甚至已经没有站起身的空间。这时不要害怕，这可能是你在公交车上能够遭遇到的第2坏的丧尸爆发处境了。一般情况下，在公交车内发现异常，车门都会被迅速打开，用以疏散乘客。只要不是车内有数个即将转变的丧尸，你都可以快速跑出公交车。如果真如上文所提，遭遇到了这种情况，你依然有着很大的生还几率。首先，你需要快速挣脱人群，无论是往别人身上爬，还是站到座位上，使自己的头部始终高过其他人，既可以帮你快速看清丧尸扩散的方向，也可以避免你被其他人击倒。确定丧尸的源头是在车厢的什么部位，前部、中部还是后部后，你需要查看车门距离你和丧尸的距离。如果有足够的空余，那么就跑到车门处，在所有公交车和大巴的车门上部都有应急阀，按下红色按钮打开防护罩，顺时针旋转红色旋钮即可推开车门。当然，这个时候多数人的想法都是从车门逃离，你很可能会被人群卡死，或是被恐慌的人群死死地按在座位处。所以，车窗和天窗应当是你的首选。观察公交车的车窗，能够打开的车窗为普通玻璃，
用脚重击就可踢碎，无法打开的为钢化玻璃。这时你需要寻找破窗锤，在窗户4个角落的任意一处重击2至3下，待裂纹布满整面玻璃后，轻踢窗户即可。公交车的车窗高度一般不会超过2米，因此你基本上可以安全落地，然后快速逃离公交车。待跑出公交车后，再观察周围有无丧尸，选择一条合适的路，前往安全地带。和公交车内发生火灾时一样，并不推荐从天窗逃跑。公交车的高度普遍超过2.5米，即便逃出公交车，暂时获得安全，想要安然跳下去几乎不太可能。公交车内的丧尸出现不会是个例，在全城或全县内多处丧尸爆发的情境下，拖着崴伤的脚或摔断的腿，和死了没有什么区别。地铁同样作为密闭的交通工具，但在丧尸爆发时，与公交车存在很大不同。在早晚高峰时段，地铁内一节车厢可以容纳180人以上，每平方米能站下5个人。听上去车厢内似乎已经到了水泄不通的境地，但实际上，即便在这种情况下，人群依然可以被进行大幅度的压缩。例如，有乘客突然开始行为异常，胡言乱语，而后双眼发红，口吐鲜血，在短暂的平静之后，开始对周围的人进行无差别的啃咬。恐慌的人群依然会迅速地围绕发病者空出一片空地。这时，如果你恰好目击了这一事件的发生，而地铁只是刚刚行驶，距离到站还有段时间，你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离开目前所在的车厢。从你看到这件事发生的第一刻，你就要知道你现在的处境已经十分危险。你身处一个密闭且快速移动的空间之内，车厢外部是昏暗狭窄的地铁隧道，你没有办法让地铁停车，打破窗户跳车等于自杀。因此，在地铁停站之前，你没有办法逃离现在这个处境。现在，丧尸只是刚开始扩散，1分钟之后，这节车厢中的绝大多数人都会被丧尸啃食，而其他车厢的人很可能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司机或调度会通过摄像头发现车厢的异常状况，但在处置流程中，非火灾事故都不会直接就地停车，司机只会通知就近站台做好准备。所以，你需要尽可能利用当下的一切，在无法走出车厢的情况下，尽可能地远离丧尸爆发的源头。在人最多的情况下，当然要优先利用其他人。首先，快速张望你的四周，看看除了你面前这一个已经尸变的人，还有没有其他异常，尤其是你计划前往的车厢的方向。如果有车厢出现了和你面前一样的骚动，那么就向反方向撤离。为什么要用撤离而非逃跑？因为这是很可能，只有你自己意识到了即将要发生的事情。当第一个受害者出现时，人群会迷茫地向尖叫和嘶吼声传来的方向观望。第一个丧尸咬人时的场景和路人打架会十分相似，不至于引起恐慌。只有当围观的第3个、第4个受害者出现时，大家才能弄清楚状况。在撤离时，你必须表现得镇定，假装自己只是一个路过的乘客，千万不要表现得恐慌或是尖叫着逃跑。只要没有人表现出惊慌，人群就会持续地处于混沌的迷茫状态，就不会出现混乱。一旦人群开始躁动、恐慌，并开始大规模的移动，你就已经失去先机。想要不被丧尸咬到，就只能依靠运气。在你镇定地向整列地铁2头移动时，一定要注意观察周围有没有表现异常的乘客。看到有咳嗽、脸色发白，或是一眼看上去不太正常的人，你需要对他现在所处的位置在大脑中进行简单的标记，判断如果他变成丧尸后，周围的人可以帮你拖多久，多快可以波及到你等等，再决定自己要去什么方向。总之，不要像无头苍蝇般盲目的逃跑是最重要的。你可能会遇到一节车厢内同时出现多个爆发点的情况，你的前后可能都有人正在被丧尸啃咬。这时选择只有1到2个丧尸的一面，趁着其他乘客被袭击或原地围观时，快速穿越过去。经过一顿辗转，你现在已经来到了地铁的尽头。现在你需要用背部靠近车门，减少自己要应对的人的数量的同时，
随时观察自己周围的人有无异常，并在脑海里想好楼梯或是电动扶梯的方位，准备好在车门打开时快速逃跑。这时，从其他车厢爆发的丧尸很可能已经引起恐慌，人群开始疯狂地向列车两头拥挤。一般应对受到惊吓的人流时，应当选择一处安全地点，贴住墙壁保持不动，避免被踩踏。但当你已经确定有丧尸出现在这趟地铁上时，一定要跟着人群奔跑，放低重心，但不要弯腰，同时小心脚下，不要被别人踩到斜而绊倒。达到列车两头后，如果你在人墙的最外围，而丧尸就在你身后的不远处，就快速地躲到座椅下方。对于丧尸来说，远处那一团正在蠕动尖叫的人群，比你一个人更具有吸引力。而如果你已经早早地被挤压到了人群的内部，则不用担心，在车辆两头位置你是绝对安全的。你前方至少还有几百人帮你抵挡饥渴的丧尸。努力抓紧车门处的门把手，身体和脑袋贴近墙壁，无论旁边的人砸玻璃也好，使劲拉扯你也好，你都要把自己当作是车厢墙壁的一部分，不要被其他人挤开。在地铁进入站台前，不要去触碰车门处的紧急解锁装置。一旦车门在屏蔽门之前被打开，你很可能会被后面的人直接挤进列车缝隙。进站以后，等待车门打开，站台处可能会有乘客或是工作人员，因为看到即将进站的地铁中的惨状，按下了急停按钮，导致地铁尚未完全进站，或是进站后车门没有第一时间打开。这时不要犹豫，立刻使用紧急旋钮开门，打碎你面前的所有屏蔽门，然后向着你计划好的方向快速逃跑。走出车厢并不意味着安全，别忘了这时正值高峰期，就算站台第一时间得知了列车内的状况，也没有办法在短时间内疏散拥挤的人群，何况站台也可能已经有丧尸爆发。不过别担心，即便站台已经有人尸变，但规模不会比地铁中更夸张。在人群密度上，站台还是会优于地铁车厢内不少。不要管其他地方发生了什么，径直的选择你能够找到的最快的工具，扶梯、楼梯，甚至是电梯，只要能够快速摆脱人群和丧尸的通道，都可以使用。通过最近的出口离开地铁站，去到地面，注意不要从会通往商场或是其他设施的地铁出口逃跑，这可能会使你进入第二轮丧尸淘汰赛。如果是在地下车站，除非在万不得已之时，不要把隧道、卫生间或是设备层工作区当成首要的逃生目的地。其一，这些区域错综复杂且封闭，慌乱之下很可能跑进死路；其二，地铁站很快就会被封闭，要么是被丧尸，要么是被人类。想一想，躲在10几米深的地下，门外挤满了丧尸，没有食物，没有武器，在站内断电之后，甚至没有灯光，没有通风，防火门将站内隔成了几十个小空间，和你平时看到的车站完全不同。这种情况下，几乎不可能靠自己摸索出去，更不会有救援。即便局面很快被控制住，这里作为丧尸爆发的源头之一，也会被第一时间封锁。驻守的部队不会冒险放过任何一个可能已经被感染的普通乘客。但在高架车站和地面车站，只要能够看见窗户的房间，都可以作为临时的躲藏点。当然，最优解仍然是以最快的速度逃离地铁站范围。如果在处于非高峰期时段的地铁内遭遇丧尸爆发，同样需要尽量朝着地铁的两头逃跑。这时，你可以使用座椅下的灭火器当作武器，或是干脆在丧尸没注意到你时，直接躲进座椅下方，待列车进站时尽快逃跑。和从任何地方躲避正在爆发的丧尸危机一样，保持镇定，规划好疏散路线，先行行动，并观察丧尸出现的地点和时机，在应对公交车和地铁丧尸爆发时十分重要。可以说，在地铁或是公交车中遭遇丧尸爆发时，除了第一个被丧尸啃的倒霉蛋，剩下被吃掉的人都是因为恐慌和害怕。